里面已经删掉了。人家，好一个人家，好一个人家。不好意思，今天迟到了。你今天好漂亮呀！啊，不要这么说，今天出门太急，都没有化妆。走吧。你没事吧？没事没事。哎呦，我操，上头了！老婆，今天是你的生日，虽然我很穷，但是我很爱你。老婆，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真是，哎呀妈呀！哎。哎呦我操！哎呀！干嘛了？兄弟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你干嘛？我不是故意的，兄弟。想念爱上火柴，就注定会失败。不好意思。我们结婚吧，我们结婚吧。整整他。哎妈，笑死我！有病啊！姐姐，你全掉了。你看嘛，全掉了。
哦吼，干不来跟我学。好。哈哈哈哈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全场不够，不够。努力。你给这两个，这老鼠飞了。乖乖，这边逮个大老鼠，你能飞着蛇呢？先走，逮飞着蛇。我错你大爷！这边逮两个大老鼠。赶紧拍照的。这你别笑。有人。有人。我接北呢。这两个恐怕是傻子吧！我的妈呀，同意这两个是傻子的，双击加关注。笑死我了！有人。开始吗，闺女？开始了。你的眼角流着我的泪，我却坚守着承诺，不肯后退。不要，这能惹门？能惹门吗？能惹门？要不惹门，我得揍你妈妈！
过呀？怎么装？你拿口红，你这要不装啊？你拿口红，你这要……媳妇儿，你爸给你来电话了，你接电话。我不接，我难受。快，给你，你快点，你爸万一找你有事儿呢。爸。孩子，你这啥子呢？现在的板凳都不知道多，愣这样的，天天。哎呀，今天咋？谁呀？啊？帮我把这个拿上去。谁让我打电话玩游戏呢？好吧。拍了。哟吼！都给我来，拿电话来。你个臭流氓，地球也没抓着你，就不跟你啊！啥呢？装备等一下，拉下喽。好。